住进心里的爱人，叫我如何不想你。每一个人心里都住着一个曾经，一个曾经的梦，一个曾经的人，一份曾经的情，一个曾经为爱痴狂的自己。每一个人都在曾经的梦里相遇自己心爱的人，缠绵一生。每一个自己又是那样的向往着与爱情为伴。现实的生活，道德的绑架，情感的痛苦纠结，生生的让心里住着曾经的爱人的人只能活在回忆里。两个人共同认识的每一个人都会触动自己的心痛，每一个特别的有纪念意义的日子都是想起你的时候，每一个共同走过的街口也都似乎能看到你的身影和记忆里的笑容，每一首曾经你爱听我唱的歌曲都成了我余生的回忆。分手的时刻，我们为了让对方离开自己，用尽了可以伤害对方的语言和行动，只是为了那个不得不分离的理由。因为知道伤害的不深不痛，不能分离，但每当我们明白过来，这是曾经最亲自己的人，最爱自己的人的时候，已经晚了。我们各自生活在深深的爱和良心自责的不安里，因为我们知道这一生再也找不到像你对我和我对你那样纯的真情和不求回报的爱了。这一生也只有你永远地住进了我的心里，再也无法回避，更不可能抹去。每一个思念成瘾的深夜，都是与往日爱人的记忆里见面的时候，也是每一个人心里住着一个深爱的人最痛苦的时刻。满心伤痛的两个人，多年后都明白一个道理，虽然我们没有在一起，但我们是亲人，更不要彼此伤害。心里永远住的爱人，寄一份深情给远方思念的你。住进心里的爱人，叫我如何不想你。我对你的思念，陪伴我度过余生。